斯就吹到这里了啊。这个接下来我们进行正式的内容，拿了过来。哇，60周年了，要颁个奖。对对对，长这么大头一次颁奖。对对对，这个心里真激动。怎么你第一次颁奖而已？我第一次颁奖吗？我已经办了很多次了。是吗？你问谁吗？你没看到而已。我没看到，我看到都是什么李自正啊、李显龙啊，还有领导颁奖。你说咱们什么时候能站在这台上颁个奖？哎呀，朝思暮想，总算是把我盼到了这个日子。颁什么奖？立地呼声60周年颁奖典礼。哎，2009年最佳华语奖组入围的有，请听。立地呼声60周年颁奖典礼入围最佳华语奖鼓，马天林，马大哥奖鼓。云之路骑着马，经过一大片荒草，正在这草原中走，忽然一声呼哨，接着嗖嗖嗖嗖嗖嗖，咯噔，乱草丛中。白玉石，小说天地。皇上半闭着眼睛，一手拿着茶，一手合着曲子。将过鬼霸，肌肉。白玉池，白玉池，小说天地。恭喜白玉池，恭喜白小姐，玉池小姐。哎，谁办的？我们办的。哎呦。白小姐，她今天穿得多么漂亮！你没搬过，那你搬，你搬，你不要抢啊，咱俩一块儿。不要客气，拿住。哎，先握手。不会颁奖，先握手后拿奖，然后就照相来。哎呀呀！要讲话，要讲话，要叫人家讲话，你怎么这么对吧？他们要讲，我觉得讲不出来，太高兴了啊！其实我觉得马大哥还有赵景大哥，他们都是我们的前辈。说句老实话，真的，我开始紧张了。马大哥推前了，他是前辈吗？他拥有很丰富的讲古的经验。虽然说我不是最好的，肯定不是最好的，但是呢，我愿意把我最好的故事献给所有的朋友，非常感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你们投我一票，谢谢你们，谢谢谢谢，我热泪盈眶的感觉了。好了，你还有这样，也多谢马大哥，你承让了，马大哥，我愿意跟你共享这个奖，真的，你摸一下，感受一下，摸一下，摸一下也不容易啊，下一回再摸啊。是摸的，我们下一回也要更努力了啊！好，要努力啊！来，好，我们再次谢谢马大哥、苏菲姐还有玉池姐。